造车30年，有人说是时候回头看看，我说不，更应该往前看。过去的30年已经摆在那儿，走过不少弯路，也犯过不少错误，但是找到的方法终究比困难更多。未来会怎样？依我看，命悬一线。如果我们认为自己成功了，每一个成功的过去都可能把未来绊住。如果我们还看不到颠覆性的变化，那被颠覆的一定是我们。如果我们不敢冲破规则，那么规则很快就变成创造的牢笼。过分依赖于前30年，长城汽车挺得过明年吗？我看到未来的理念在变，从关心造好车到更关注人和关注用户的出行体验。我看到未来的格局也在变，走向全球的将不仅是产品，不仅是价值，更是新的价值观。我希望未来的长城汽车在变，用30年的积淀去迎接此刻的巨变。在企业命悬一线的时候，把自己的命也悬在上面。我认为这是做企业应该有的诚意。没有退路，才见出路。长城汽车，未来会怎样？我们一起来看看。